针对天使轮沉船的事件，昨天在星期三下午海气象许可的状况下，我们委托的海事工程业者尝试到外海去再做一次潜水检查，是不是有新的漏油状况。那经过昨天下午的潜水人员的检视之后，没有发现重油的一个漏油情形。那原来在透气孔轻微渗出的部分，昨天在检查过后也已经做必要的处理，减少这个渗出的状况。那另外一部分，针对这个船东对于抽油计划的部分，劳工这边也正式发文要求船东要在明天以前提出委托这个抽油业者的合约相关的文件，提供给劳工这边来检视。那明天如果船东没有按劳工公司要求的这个期限提出合约的相关文件，劳工公司这边就会依照三港法来代为执行这个抽油的作业。那相关抽油的费用，还有这个货柜沉没打捞的部分所需的费用，那港公司这边也已经正式委托律师开始收集相关的文件。那必要的时候会进行跨国的一个诉讼跟求偿。